早晨好，小卡子。哎，这雪下了一晚上啊，但是呢，并没有在地面形成结冰啊什么的，地是湿的，有点冷。今天小雪，哎，好，溜溜去。昨天晚上死活睡不着啊，2、3点才。为啥呢？有睡意，可能还是是对，还是缺氧。哇，看我们车顶，估计太阳能板全部被盖着了，所以太阳能发电估计也够呛了。但是呢，这东西不能挡着，这玩意儿必须得给它清开。全是雪顶上，后边呢？看昨天晚上降雪有多厚，这种厚。我走起来之后，它就会滑落。等等，擦脚，脚都湿的。哎呦，上去先洗脸刷牙吧。我们先把车热起来吧，因为今天下雪啊，这车估计得热一会儿。昨天晚上这雪下其实应该还算大了，看能不能打着。那这么冷，一下也打着了。可以，先给卡子吃饭。好，卡子，先给你吃饭。他现在不太激动了，因为他没有闻到他喜欢的味道。先接杯水，先把茶泡起来。嗯，这个是不是你喜欢的？今天我们吃金瓜瓜。啊，看，啊哈，喜欢吃这个。好。啊，金瓜瓜，但是得拌匀在这个，看这里边的瓜。但是得拌匀在狗粮里。要不然你直接就把这个给我挑吃了。好，吃吧。关灯。哒。来一碗吧。再来一碗。再来一个牛面。今天早晨我们来这边吃个牛肉面，然后再出发。来点辣椒。快点，再不盘就变。对，干燥了来到这边。车顶的雪，我天，全盖住了，很厚。半仙这个收拓展的时候，你先收吧，上面全是雪。而且它一卷就全啊，全覆盖，太阳能板都没有露出来。哎，我的还好，我的还稍微露出来2片，这是为啥？啊，你的顶上的太阳能板不盖着。我的没盖住吗？我们的全盖着了，我这还稍微消了点，他们那个，看半仙那个，还以为你要从那儿跳下来的。哼，没有上来看一眼。哎，准备出发了，吃饱了。还好，今天的这个花儿出发。打火很舒服。啊，一下就打着了吗？昨天晚上没有太冷，主要它没有风，你要刮着风，就直接又冻住了又。那小崽，哎，反正我车我已经提前预热上了，拓展烧的，这个雪会被推下来。哦，完了，卷进去了，这一化了。有的雪下来了，有的雪卷进去了。啊，卷了个雪棒，卷了个雪棒，卷了个雪棒。
雪没掉下来，却直接裹里去了。裹里面。那到时候反正消了，别再让它动了，动了的话就伸不开了。走哦。再出发，走到我们啊，看图。我们就这样又出发了。昨天晚上下了一晚上雪，所以今天不知道怎么样这个路况。如果不结冻的话，应该是没有关系的，就怕它结冻。看着山上全部都是雪，早晨的染乌湖也很漂亮。我们看到的是染乌湖的一小角。今天拍照应该是很美，因为这些雪山都变成白色的了，普通的山都变成雪山了。这儿有一个检查站，就过来需要刷身份证，但是像我们司机车上就一个人的，不需要下去。转过这个山，我们就可以看到更多的染乌湖。哇，确实好漂亮。这个景不是随时都可以遇得到的啊。去年来的时候，我们就没有遇到这样的雪景。窗户放下来吧，虽然外边很冷，但是这样没有光线的阻隔会更漂亮。啊，这水更蓝了，就是浅蓝，蓝绿的。有很多人停到这边照相，我们是否也应该停下来照个相？等会儿我们在前面找个方便停车的地方照个相吧，太美了。因为这个雪景啊，是真的实在是难遇，所以我们打算，它这边有一个房车露营地，我们昨天倒是过来问过了，它这边是一台车收300块钱，不让在车里住，不让在车里煮饭。这个是我们停行不收费吧？啊？停行不收费。停车场吗？停下。免费停车。啊，白天免费停车吗？一共免费开始。这边晚上就要开始收费，所以呢，我们白天过来航拍一下，很漂亮这边。奥斯卡，进去。现在还在下着雪。我要飞一下。下着雪不知道飞起来不？下雪飞飞机，就怕是镜头脏，其他的倒无所谓。